原标题《陌刀成就李四业》，一位忠勇猛将原创文章，信直转载唐朝历史上出现过很多的英雄人物，尤其是唐初时期，唐太宗时期出现了秦琼、尉迟恭、李靖、薛仁贵这样的大将，到唐代中期又涌现出了像李光弼、郭子仪这样的良才，这些人逐渐成为了这个朝代的标签，也是唐朝忠勇的代名词。但是还有一些人同样出色，但是却被慢慢的淡忘在了历史的长河里，然而他们的功绩可能并不比这些人差。今天我们就来说说这个被遗忘在历史长河里的唐朝大将，他就是李四业。此人一生战绩不菲，也曾一战成名，在战场上斩马杀敌，披荆斩棘，成就了一生功名。说到他，我们一定要提起的就是他所使的这样一个兵器，也正是有这个兵器让他在战场上屡建奇功。他使的是一把陌刀。说起这个兵器，可能不少人觉得很陌生。根据唐六典记载，陌刀就是长刀，是主要由步兵使用，也就是古代所说的断马剑。其实陌刀是根据西汉的斩马剑发展改进了的，其形状比较特殊。陌刀是种两刃刀，适合近战，也可以斩马杀敌。在唐六典卷十六中的描述，陌刀长刀也，步兵所持，盖古之断马剑。旧唐书天宝初，隋末至安西平京战斗，于是诸军出用陌刀，前推四叶为能，四叶乃脱衣涂帛，执长刀立于阵前大呼：“当四叶刀者，人马俱碎，杀十数人，阵容方助。”前军之士尽执长刀而出，如墙而进。从这段记载来看，李四业确实是擅长用陌刀，并在战场上建了不少的战功。让他一战成名的一场战役是安禄山造反之后，唐肃宗命令李四业抗击在长安作乱的叛军。当时的叛军大将李归仁率骑兵队进攻唐军，唐军军阵几乎被击垮，一时间乱了阵脚。就在此时，李四业一马当先冲向敌军，对面进攻的敌军人马都被他砍得粉碎。一番拼杀之后的敌军的进攻势头才有所减小，唐军阵容也得以休整，逐渐的稳住了军阵。唐军此时士气大振，全部拿着陌刀开始冲锋。在这样的士气之下，一举战胜了敌军，杀敌六万多，长安最终也被收复。经此一战，李四业一战成名。在后来的战役中，屡建奇功，大败吐蕃军，抓获了众多吐蕃人，其中还被包括小勃律国王和吐蕃公主。随后小勃律国加上周边其他国家，统计72国都归顺了大唐。李四业在此战役中功劳颇多，后来也被敌人称为神通大将。不幸的是在攻打邺城时中箭受伤，但是在营帐内他依旧关注战况，最后却因为过度激动导致伤口破裂而死。一代忠勇猛将就这样退出了战场。唐玄宗听闻李四业战死沙场的消息之后悲痛不已，亲自带百官前去吊唁，念其一生忠心报国，精神可嘉，赐谥号忠勇，也表达了帝王对这名爱将的惋惜。返回搜狐查看更多责任编辑。